3年前的 iPhone 12 Pro 续航成了真正的问题。手机拆开后还可以防水吗？这是同城粉丝看了我们的视频过来移植的一块高容电芯。这台手机以前是修过听筒的，当时没有给客户做防水，里面就特别的脏。这个是我们清理的效果。我们将焊接好的电池装入我们的机舱内。你们的电池续航怎么样了？接着给我们粉丝贴上新的防水胶，起到防水防尘的作用。安装清理好的屏幕后，打上所有的固定螺丝。苹果11以后的机型电池都是加密的，如果说换第三方电池的话，会有未知部件弹窗提醒，而且使用起来也不是很稳定，所以我们选择了移植电芯，大容量不弹窗，显示寿命。这样的换电池方式媲美原装，而且价格方面，我们也只用到了原装电池的1/3。每一台机器我们都是标准化维修，赠送整机清洁，赠送电池的质保。我们将保压后的手机放入我们气密检测的夹具上，按压后指针掉落缓慢。OK， 成功恢复原厂气密，需要的左下角联系我们。